别过来！妈妈，我们今天要倒霉了。才不会呢，阿狸，乌鸦其实是吉祥鸟哦。你知道吗？其实乌鸦根本不是不祥鸟，颜色也不是黑色的，它的羽毛非常漂亮，只是我们的肉眼看不见这些颜色而已。而且乌鸦特别聪明，能提前感知到危险，还会通过大声呼叫告诉大家，结果被人误会成危险是它带来的。动物界真正的不祥鸟其实是鸽子，不仅是很多病原体的体载，甚至粪便里还存在大量的细菌，又被称为会飞的老鼠。所以家长们千万别让孩子一看到乌鸦就害怕，也千万别让孩子一看到鸽子就随意投喂。